那个在说明这个议题之前哈，我想跟各位各位宗教界的领袖哈，来说明一下国宝地区、农业发展地区跟城乡发展地区它是怎么画出来的哈。那国宝地区第一类，大家想说国宝地区的第一类会在哪里？国宝地区的第一类会是在我们的中央山脉、雪山山脉，还有我们台东那边的海岸山脉，那个附近的一定宽度的地方，我们会划为国宝一。那会划为国宝一的第二种方式是什么？是河川，河川里面跟河川两边，哦，这个就是国宝一的划设哈。那国宝二哈，国宝二我们有一个比较专有的名词，叫做易于山崩地滑的土地。房山啦，啊，地重迄种物件，迄种地区，阮会甲伊划成国土保育地区的第二类。啊，大家，哦，各位会把宗教寺庙设在那边吗？哦，所以这个大部分呐，哈，我不敢说都没有，大部分不会，哈，大部分不会。那农业发展地区第一类跟第二类是什么？它是我们国家粮食生产最重要的一个基地，农业是大面积，八十公顷以上，而且有80%在做农业使用，我们划为农业发展区的第一类。那第二类就是面积没有那么大，可是它一样是优良农田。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农一、农二划设的一个标准哈，划设的一个标准。那为什么要跟各位宗教界的领袖说明？就是其实除了以前的除了以前的，那以后国土计划实施之后，其实我们不想把宗教建筑盖在这么偏僻的地方，盖在这么国家需要粮食生产的一个地方，所以我们现在规划出来的城二之一，它就是乡村区。乡村区是什么意思？它就是目前在非都市土地，不是都市土地以外的土地，大家居住的地方，大家居住的地方，还有农山，农山是什么？它是原住民的乡村区，乡村区一样跟前面的城二之一是一样，它就是一个聚落，它就是一个人民居住的一个地方哈。那另外还有一个农事，它就是一般的农业的乡村区哈。所以其实我们现在考量的都是让宗教建筑能在人口密集的地方，人口密集的地方，来做一些使用哈。那其实刚才已经跟大家报告过了哈。那土管规则已经修正放宽了。那未来因为宗教是一个教化人心的一个重要的场所，那么我们未来也会跟宗教司这边依照相关的辅导方案或者是相关的法律来继续辅导目前要合法的一些宗教寺庙。那以上报告，谢谢。谢谢苏组长的说明。接下来请。